如果您要是一位皇子，这一生肯定是从头到尾都离不开这内务府，生前的住宅，死后的陵墓。皇子结婚是公主嫁人，吃的喝的使的用的，扔的弯的玩的炫的，都是内务府提供。走进古迹讲故事，您好，我是昆仑流石。今天呀，咱们要填一个坑。填哪个坑啊？有朋友就说了，你这给自个儿挖的坑啊忒多了。我呀倒是觉得呀，这虱子多了呀它不咬，账多了不愁。咱们这个坑啊一个一个的挖，咱们然后啊慢慢的填。只要有您的支持啊，我这坑啊就继续挖下去，然后呢这故事呢就继续讲下去。光靠一期节目啊，这坑啊咱们也填不上。填哪个呀？就是填内务府那集。有这么一种说法啊，说这内务府啊它的前身呢就是顺治朝建立的十三衙门。其实呢有所不知了您，这内务府呢其实是个老名词了。这个机构啊在皇太极那会儿，也就是说呀还在沈阳盛京的时候就叫内务府了。只不过当年在盛京的时候，这个内务府啊它管理内廷的职责和这个权限呀并不是很完善，所以呢到了顺治年才改为了十三衙门，把这功能啊又分细化了很多。到了康熙年间，朝廷认为这清代的内廷管理制度和明朝还是有区别的，于是呢就精简机构，这十三衙门裁撤又改回叫做了内务府。那么从今天起呢，咱们就好好聊聊啊这个清朝皇上家的内廷管理机构内务府的那些事儿。内务府的下属呢分了七司三院，加起来啊一共50多个直属部门。作为专门管理皇家事宜的部门啊，这七司三院就已经分得很细致了，包括皇家的衣食住行吃喝拉撒。如果您要是一位皇子啊，这一生肯定是从头到尾都离不开这内务府。生前的住宅，死后的陵墓。皇子结婚是公主嫁人，吃的喝的使的用的，扔的弯的玩的炫的，都是内务府提供。那么这么一个神奇的机构，这内务府到底在哪儿啊？哎，您要是来故宫，进了这个午门呢就是太和门广场，您往西路走，穿过这真度门以后啊，对着的就是武英殿。武英殿的后身，哎，这儿就是内务府了。在前清那会儿这是内务府，现在这儿依然很神秘。据说呀这里边地下室中空的，这儿就是故宫的文物大库。这可是风闻，人家故宫博物院的工作人员呀，可没人直接就说这儿就是故宫的文物大库。您要是听了我的，您拿把铲子哪天上那地儿挖去，哎，出了事儿可别说是我说的啊。那有人就问了，这个地儿它最大的官它能大到什么程度去呀？它是不是一太监呀？哎，这就是今天呀咱们要着重介绍的一点。这个地方啊的主管啊，二品大员，您记准了啊，他肯定不是太监。而且呢在这儿工作的不管是官员还是俗辣，那全是上三旗的人。总管内务府的大臣要是正常升迁上来的，他应该是二品。实际上呢内务府的总管大臣、军机大臣、尚书房行走、大学士，包括贝勒贝子、王子王孙、亲王郡王全干过。所以说呀这总管内务府的大臣呢，他不但不是太监，他健全得很呢。这太监呢其实呢是这内务府啊管理的一个部门。这管理太监的最高权力机构啊叫敬事房，也就是您在电视剧里听说那个内廷大总管，也就是敬事房的大总管。然后呢各宫各主要部门还都有各自的太监总管。您比如说李莲英吧，他可没做过这敬事房的大总管，他是慈禧身边的太监头，所以呢慈禧到哪个宫中他就是哪个宫的大总管。比如说了这慈禧啊这阵子住在储秀宫，他呢便是储秀宫的大总管。得，咱们话头拉回来接着聊内务府。这内务府啊他管理着皇家的一切事宜。那么这个机构他有多大呢？哎，我这么跟您说吧，当年呀、啊、外朝六部最大的一个部啊有300人，是什么部门啊？是户部。也就是说呢这户部从尚书、侍郎到下边的笔帖侍加一块一共是300多人。可是这内务府呢大了去了，七司三院加一块啊3000多位啊，那整整是户部的10倍有余。那么这庞大的组织机构内务府啊管理皇家的事儿，管理的到底怎么样呢？咱们有门说门啊，这开始啊管的还是真不错。
在顺治、康熙的时候啊，这两个皇上啊还经常下明旨表扬内务府。当然了，顺治那会儿啊叫十三衙门。这康熙皇帝是怎么表扬内务府的呢？康熙皇帝下旨就说了，明记宫中一月用万金有余，今朕交内务府总管，凡一应所用之银一月值五六百两，并和一用赏赐之物亦不过千金呢。也就是皇上说呢，这个明朝的时候啊，这一个月呀宫里得花一万多两银子，可是呢到今天啊，我把这事儿交给内务府总管呢，哎，我一个月的用度啊才五六百两，加上平时对别人的赏赐啊，归了包堆也不超过一千两。那有人说，要这么看这内务府不错呀，这可是个清水衙门，没有由头吧。嘿，这您可是说早了。这清初的时候啊，内务府之所以如此清廉啊，是因为整个大清国都没钱。清朝入关以后啊，前三个皇帝就是顺治、康熙、雍正那一时期啊，这内务府所用银款呢一律靠户部调拨。这户部调拨多少呢？这三朝在史料上并没有记载，但是啊到了乾隆年间有明确的史书记载，户部每年向内务府拨银60万两。您想想啊，这康雍时期啊，朝廷事儿太多，内务府他哪儿来的钱呢？这康熙老佛爷平三藩，定准噶尔丹，跟俄国老毛子干，外加上收复台湾，您算算吧，这些样哪样他不需要银子呀？到了雍正年呀，这西北又反了罗卜藏丹经，这大军一动啊，那花钱就如流水一般呢，朝廷啊自顾不暇，就没有更多的银钱拨给内务府，所以这皇上生活呢自然就很节俭。不但啊这内务府的进项少啊，并且呢皇上还经常从内廷向那个黄河水患、西北用兵上拨钱，所以说呢这清水衙门呢自然他不出贪官。那么后来清代官场为什么又传出了那么一句话呢？叫内务贪太守肥，三千太监呀三千贼。您别急，您听我慢慢说呀。到了雍正朝的末期啊，这天下基本已经平定，并且呢黄河的水患也得到了很好的治理。这时候的内务府啊，也不像原来单指着户部一项拨银了。这内务府啊不但节流，而且开源，给自己啊找了很多挣钱的道。首先说呢，这人家皇上家他有买卖。什么买卖呀？您比如说吧，这黑龙江的金矿，这些金子采出来呀变成现金以后啊，这税收是要交国库的，可是这盈余盈利呢，那就是皇家所有了，充分的体现了出那句俗话，普天之下的莫非王土吗？再有呢就是关外的参、绒、貂皮，还有皇上家的庄园，这些也都是皇上挣钱的道。再有呢，这各地海关的关税啊，虽然上交国库，但是盈余部分则全部进入了皇上腰包，也就是啊，归到了内府银库里。还有一项啊，最大的经济来源就是皇商。您看这个雍正王朝的时候啊，可能有一点您不太理解，总说这九爷呀，就是那个印堂，是八爷党的钱袋子。他为什么是八爷党的钱袋子？他怎么就那么有钱呢？因为这印堂啊就是一名官商，那知名的官商多了，不单是印堂啊，包括和珅、曹寅，还有后来的那个叫什么胡雪岩，后世被美其名曰啊称之为红顶商人，其实啊就是官商。这历朝历代的统治者呀，都把这不与民取利挂在嘴边上，实际上哪朝也离不开官商为皇帝挣钱。您就比方说这康熙的儿子九爷印堂吧，他就利用江宁织造、苏州织造、杭州织造，再加上两淮盐运，给康熙皇帝的内廷敛财赚钱。这些钱不走各省方库，直接进了内廷皇上的腰包。您像这些钱啊，还都是摆在台面上能明着说的，还有那暗地里啊不能明说的。什么呢？那就是宫廷著名经济学家和珅和中堂发明的叫易罪银。也就是说呀，您做了大清朝的官，要是犯了错的话呀，那我们这朝廷啊是理应处置。不过呢，那你要是向皇上意思意思，表示表示，拿出点银子来，那后果就不一样了，那就叫做知错能改，还是好同志。可是啊，你好到什么程度啊，就得看你交多少钱了。这个呀就叫做易罪银，说白了就是官员犯了错以后啊，用银子可以买得朝廷的原谅。还有一项呢，就是捐官。
哎，有人就说了，那这清朝的官可以随便买卖，那不是乱了吗？哎，您错了，这清朝的官是可以捐的，但是职是不能捐的。您说我捐一个五品的候补道，哎，您也就是捐一个五品的候补道，您家啊去候补去。至于啊您实际上去哪个府上任呢，那您得等这个吏部给您这通知再说。有人呢是为了光宗耀祖要个脸儿，捐一五品就得了。有人不一样啊，等着上任呢，这石缺他回本呢，不是啊？所以啊还得花钱再去运动石缺去。这花钱买五品候补道呢，这是花在名利的钱，叫捐官。这花钱去运动自己的石缺呢，那就是暗地里花的钱，叫活动经费。这内务府的收入啊还有一项挺有意思的，就是什么呀，抄没大臣的家产。您比如说吧，曹雪芹的爷爷曹寅后来啊在这雍正年间坏了事，被雍正爷呢抄了家了。这抄出来的东西清点以后啊就直接进了内务府的内库，这个呀它不算财政收入。那么这内务府的贪污先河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就是从雍正末年天下逐渐太平以后，天下一太平啊，这事儿就少了。户部呢每年拨给内务府的60万两银子呀使不了，这雍正皇帝就说呀，你们要是用不了啊就还给户部。这内务府一听，还给户部不得是事儿吧？那今年户部拨了60万，我们要是剩了25万没花了，那明年岂不是人家就拨35万就得了，人就不再拨60万了，还是不可能的。于是啊这内廷啊就兴起了奢靡之风，到年底呢突击花钱。就这样啊，这银子呀他还是花不完。这内务府大臣一看呢，干脆咱们呀往家拿吧。就这样啊，这内务府才成了这清代最为贪污的一个机构。后来呢逐渐呢这帮人胆子是越来越大，从这个贪污钱款上啊慢慢的就变成了坑皇上。至于这内务府官员是如何坑皇上欺君的，咱们呀明天再说。我是您的好朋友昆仑流石，喜欢我的频道啊您就关注点赞并转发，您的支持是我能持续更新下去的唯一动力。得嘞，今儿天不早了，您记住了啊，自要您长按点赞啊，咱们是明天准见，拜拜。